还让不让吃饭了？我长这么大没有见过这么大的雷暴雨。哇！给你我轰轰烈烈的渴望和温柔，给你我百转千回的喜乐和忧愁，给你我微不足道所有。我们的帐篷呢已经搭好了，我的自行车在这边，我弟的自行车他骑走了，他去那个村里面打水去了。我们今晚呢就在这边露营了。这边呢还有一条小溪，这个水的话我感觉是不能用的，洗个脚洗个脸还行。这边就是山了。其实这个露营地很难说，我们就没打算在这露营，我们走错了。我们本来顺着这个小道走的，走着走到这儿没路了个嘚儿了，而且还要返回去要差不多2-3公里吧，就懒得走了。现在已经4点多了，也该扎营了。走这一路也没找到一个破房子。今天的雨不是很大，但是下了一天。这个位置还好一点吧，它是一个下坡。如果说今晚下大雨的话，我们这里也不会积水，还算是不错的。帐篷里面呢已经安顿好了，一会儿准备做饭吃饭了，把那只鸡给做了。这是猪油啊，1罐，一会儿用这个高压锅把鸡给压了。晚上再吃一顿，那只鸡一下子吃不完。都已经安顿好了，很舒服的。这个只要不是像昨天那样的大雨，这个帐篷是没有问题的。这虎子看他脏成什么样子了，我刚给他松开，他就跑到那地里面。跑到这地里面，跑到那边有3头牛，他跟那个牛去那玩去了，搞得身上脏不拉几的。回来我就打了他一巴掌。大家好，我们是穷游兄弟。2021年8月31号的晚上，我跟我弟弟呢从江苏无锡的厂里面辞职，然后踏上了这条穷游之旅。到现在呢已经是227天了。今天呢我们来到了贵州黔西南兴仁市新龙马镇。昨天呢下了很大的雨，我们就找了个旅社住了下来嘛。然后今天早上就起早就出发了，我们穿过了那个兴仁县，然后来到了下一个镇，就是这个新龙马镇嘛。前面再经过一个镇一个乡，我们就进入云南了。所以说这2天呢会赶点路啊。今天呢在路上也没拍什么视频，起了很大的雾啊，而且还下着小雨，不停的下。这个呢就是昨天的那只鸡，我今天必须把它给吃了。昨天晚上呢就住的旅社嘛，然后就放到老板他家那个冰箱里面了，保证没坏啊。今天呢就不烧柴火了，下这么大雨就找不到柴火，就烧气吧。我们这个气还多着呢，用气做这个鸡的话可能会麻烦一点，但是能把它做熟就行了。鸡屁股给虎子留着。哇，好多油啊，它这里面。这只鸡呢已经被我剁好了，这么大一盘子。我决定不分2次吃了，一下子全吃了。那高压锅直接蒸米饭，然后我用炒锅炖。吃饱今天。我弟在后面削土豆呢，削了3个土豆。这个辣椒就是贵州的柴火辣椒，不是胡辣椒，特别好吃。小米辣也来点。现在这个姜跟蒜搞好了，这边是我们的调料，这个是小茴香，倒出来一点，放点大料它比较好吃。香叶，哇有点多，多放点。这个盒子里面呢装的是桂皮，我们还有一些八角，八角的话昨天下雨淋湿了，都已经泡的不行了，给扔了。这个里面呢是花椒，多放点，做个麻辣味的。这3个土豆应该是够了，我觉得我们这个锅还撑不下呢。这个案板就是轻便，
好带，比之前我们用那个木案板要好，就是切东西太滑了，大一点，切大一点，吃着爽。我们的锅好像没刷吧？ OK， 开始做饭了。先把鸡肉给焯下水。我切的块非常的大呀，但煮出来它就变小了。现在这个鸡肉呢已经搞好了，这个鸡肉已经过好水了，只是不新鲜了。要是昨天我做的话，肯定不过水，就直接炒了。 但是已经放冰箱一晚上了，还是过下水了。哦，这么多！这个鸡呢，刚才洗了一遍，已经洗干净了。现在开始炒了，上我的猪油。哦，这鸡肉里面有水，它就特别的蓬。先把这个把鸡里面的那个油啊给炒出来。这鸡太肥了，里面好多油啊。现在这个鸡油啊，基本都快炒出来了。然后呢，就把它盛出来，把这个鸡肉再给盛出来，然后炒这个料。哇，这里面都是鸡油啊！ 这是刚才的那个鸡尾油，就是屁股那边的油，给它炒一下。现在这锅里面全部都是鸡油，金黄金黄的。然后把这些大料放进去。哇，真香啊！然后再来点豆瓣酱，今天做个麻辣的，多放点。勺子。把这个给炒香了，然后我们再把鸡给放进去，把这个鸡肉给倒进去。是不是感觉有点麻烦？这样才好吃。然后现在呢，再放点老抽上下色，放点酱油。现在开始加水了啊！我哥的鸡已经炖好了，现在由我开始蒸米饭了。等我们的米饭蒸好，就可以开饭了。现在开始打雷了，不知道今天晚上的雨下的会不会很大？不要像昨天一样又下暴雨又下冰雹的。多蒸点米饭。下雨喽，下雨了，好大的雨啊！这样白了头。哇，帐篷受不了了！这么大的冰雹啊！真服了！
都打到帐篷里面来了。我这只手一直拉着这边的，我弟在那边拽着那边。这个风也大，雨也大，冰雹也大。我去，饭已经做好了，准备吃饭了。刚才经历了一波狂风暴雨啊，现在天都已经黑的不成样子了。现在还在打雷呢。不管怎么样，我俩得吃饭。不管怎么样，反正现在外面下着雨呢，打雷。事已为此，将至。事已为此，饭得吃。这么好的饭，哇！每次吓得都不敢出来了。不错了，发疯了！大家好，我们是穷游兄弟。昨天呢，就在这样的一个环境露营了。前面呢是一个乡，这个乡呢也不是很大。然后昨天下午来到这儿呢，就发现这边有一个空地，然后就在这边露营了。昨天晚上睡觉啊，这里面一直有那种鸟叫，哇，那个声音啊，好瘆人呐！就在这松树里面。最近呢有点难搞啊，我们现在不管去哪里呀，都要被盘查。昨天刚来呢，然后在后面打了2袋的水，准备就是做饭吃饭嘛。然后人家看到我们这个样子，不像是附近的人，然后就报警了，就过来查了30分钟左右吧，有点难搞。我们一直走的都是乡村嘛，还有镇。现在的话，这些地方呢，我们走的这些地方呢，也没有什么情况，就是管控的比较严。所以说，他们看到我们这个样子呢，就会选择这样的一个方式去解决。就出现这么一个情况，已经第3次了。昨天晚上，这是第3次。所以说我们就想到前面拿了快递，然后就走国道。走国道的话，就不会经过乡村里面了。这样会好一点。我们现在离云南有180多公里，可能6、7天就进入云南了。贵州呢，等以后有机会了再来吧。现在特殊情况，确实有点难搞啊。刚才呢洗漱了一下，我弟呢在收拾东西，我带大家来这个后面看一下。今天的天气呢也不是特别好，昨天晚上下了一些小雨。我们昨天其实想在后面搭帐篷的，因为后面基本没什么人，就是有很多坟，信号也不是很好。还有一个就是后面呢风特别大，晚上哇，那帐篷受不了。我们现在的位置呢海拔是1300多，看后面全部都是山，只是天气不是很好，看不出来。
如果说这天气再清澈一点的话，看起来非常漂亮。这边的油菜呢都已经开始收割了。我们这个位置呢和杏仁交界，然后我们今天的目的地呢是大山镇，那边呢有一个快递。我们把装备收拾一下。我们的补给呢昨天晚上都已经买好了，然后收拾完就直接出发了。昨天晚上那两个叔叔呢，刚才又过来了，问我们是不是要走了，路上注意安全。然后特别的感谢啊，我们的东西都收拾好了，这边呢是我们生活垃圾，然后带走。今天大山镇出发。给我你带着微笑的嘴角和眼眸，给你我轰轰烈烈的渴望和温柔，给我你未经雕琢的天真和自由，给你我微不足道所有的所有，给你我微不足道所有的所有。我们是河南的啊，下雨了，下的好大呀！哇，来这个大哥家避一下雨，突然就下大了，谢谢小哥。不是，我们是河南的，在贵州已经2个多月了。这个雨下的太大了，幸好我们进了村呀。要是我们在山上的话，淋惨了。小米，菜籽，小菜籽啊，那油菜啊。哦，哇，这个是打油的啊！油菜籽。哦，油菜籽是这样。我还以为是小米呢。这个雨已经停了，下过雨之后啊，哇，没有那么重的雾霾了。这个坡好陡啊！嗯。哇，又开始下雨了。那对面有山名，那上有个路，就宽道路了。前面这座山好大呀，这比那个花江大峡谷还要大，我感觉。现在是下坡。给我你未经雕琢的天真和自由。现在已经快12点了，这是最后一个坡，也是最长的一个坡，大概有3公里吧。我们在这休息一会儿，现在还下着小雨呢，但是这个小雨不碍事。看这边，哇，里面特别多的鸟啊，还有山鸡。这个坡实在是太陡了，60度得有吧。走。走这个乡道啊，它就确实就是车少一点，景色好看，就是这个路真的是陡的你基本都推不上来。走国道的话，车多一点，也没什么景色可看的，但是路好走。上面呢还有2个弯就到山顶了，我们在第一个弯这里把车靠在这儿休息30分钟吧。真的太陡了，刚才过去一辆车，看那辆车都跑到哪里去了，看到没有？然后还要再盘上去，
哇，真的太陡了。今天天气呢也没太阳，下雨嘛，然后我们俩穿的速干衣都已经比较热了，都湿透了。要是出太阳的话，今天够呛，攀不上去的。这边呢就看着比较舒服了，我们就在这多休息一会儿。哇，这边的山是真的高啊！还有回音呢。哇，看到没有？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看到啊？这个，反正在我这边看的话，哇，太壮观了！飞行，我连地心引力的热情，找一颗心，只为了你命名。我用光年传递爱情，为爱飞行，脱离地心引力的热情，我在宇宙中你的环境。为你降临。巨大的天地，华丽无云天干净，爱你的事情，帅的天平有回应，岸边的丘陵。上面还剩下最后一个弯，休息会儿，太累了。上去之后我们俩得休息1个小时，好累呀！不过也值了，真的。来到上面之后，心情变得好多了，就是天气有点糟糕。天空不作美，天空不作美，好像阿萨飞。哇，全部都是悬崖呀！浅西南真的太漂亮了，哎呀，没关系啊，以后有机会还会再过来的。只能说我俩这次有点运气不好吧。如此美景，你不吟诗一首吗？天空不作美。抱着虎子睡。加油加油加油！我们要是过了2天要走国道的话，就没有这么好的景色了，也没有这么安静的道路了。哎，国道上面都是车，没办法呀，等到了云南吧。到了云南，我俩就又进村了。这边有很多房子，我刚才用飞机飞了一下，好像里面都没人。我俩进去看一下，真没人的话，我俩可以在这露营了。这个地方非常的漂亮，不像是没人啊，这么好的房子。哇，这个坡！我们在这休息一会儿，一会儿遇到人了问一下，能不能在这搭帐篷？不想走了。后面有个悬崖，特别的漂亮，还有瀑布呢。上面写的啥？安置房。你好，有人吗？应该是没有人吧。这要是没人的话，真的是一个非常好的露营地。我弟去上面了。有人吗？哇，这开着窗呢。哦，这里面没有人，都没人呀。有的好像有在，人家窗帘拉着的。
这是安置房，但是好像都有人住过的痕迹啊，为什么都搬走了？前面灌飘喷还在。对，这上面应该更没有住人了。你看这草长的，都长那么高了。我觉得我俩可以把自行车推到这个地方，哇，露营简直完美。只要不下雨，下雨也没事。你好，有人吗？这有个摩托车，这给我搞懵了。我也不知道有没有人了。你说他有人吧，这房子都空着呢；你说他没人吧，还有一辆车，这下面还有这么多轮胎的印。休息会儿，在这休息会儿，一会儿要是看到人了再说。太累了。我们呢已经把车子推上来了，准备就在这个地方搭帐篷了。没人，是真没人，而且房子里面都有人住过的痕迹，还有一些家具，就是没人。等了好长时间都没人，现在呢突然出太阳了啊！蓝天白云的还下雨，我也是醉了。这雨下了差不多10分钟吧，又停了。我都很纳闷，就这样的天气还下着雨，真的是醉了，我都不敢相信了。我们赶紧把这个气垫拿出来，然后把帐篷搭在这里。我们的气垫不是漏气了吗？刚才我们找到了，就是这个位置。这一个小孔漏了那么多气。虽然这个孔小，但是漏气很快的。我们有这个胶水，然后把它粘着。我们昨天晚上，一晚上打了6次气啊，根本就没法睡。睡着睡着没气了，又要起来打气。我弟他也不会搞，瞎搞。你不是擦干净吗？你会搞，你会搞，你不说，让我在这搞，又快干了。按着按着，别动。你都没搞干净，我去，这么脏吗？这么脏你都往上贴啊！现在这个太阳就非常的稳定啊，而且还很热。把被子拿出来晒一下。我们准备把帐篷搭到那个地方。不想搭在这儿了，因为那个地方不管明天下雨还是有太阳的话，都能晒到帐篷，帐篷就不会那么潮了。现在把这些东西都搬过去。我们搭好帐篷之后呢，就躺在这床上休息了。哇，一闭眼啊，1个半小时就过去了。好累啊，今天。我弟呢在做饭呢。今天吃的啥呀？螺蛳粉。螺蛳粉啊，没有吃面呀。我们买了一些面，还有一些螺蛳粉。我弟把那个螺蛳粉给煮了。我们的自行车呢，就靠着这个墙都放到这儿吧。下雨的话应该也没事，它这个房檐特别的宽。帐篷呢就搭到这边了。这个村是真的没有人呐，我们一下午了，连个人影都没有。我们住这个地方呢是最高的一个地方，一般不来到这上面是看不到我俩的。今天算是找一个非常安静的地方吧。这些就是昨天晚上在那个乡上面买的补给，还有一些面。我们现在离镇上还有9公里吧。明天的话吃个面，然后明天中午就能赶到镇上面了。这边还有鸡蛋，一会儿煮点鸡蛋给虎子，还有一些罐头。我就知道这一路买不到东西了。中午都没吃一顿热乎饭呀，吃了一些干粮。哇，我们今天住这个地方，这虎子好像好害怕呀。虎子，虎子，好像很害怕似的，一直就是这么缩着。干啥啊你？这是虎子啊。虎子，
晚上还是有些冷的，这边太高了。这个山头应该是附近最高的山头了。那个小虫子特别的多，他们这儿蚂蚁特别大。今天虎子在趴地上睡觉，被那个蚂蚁咬了一下，哇，很大的那蚂蚁，1厘米长，从来没见过那么大蚂蚁。今天这个地方非常的安静，安静的让人害怕。这边呢是给虎子准备的火腿，这边还有一个鱼罐头，今天中午吃了1盒了。等到前面那个镇得备点青菜之类的。这是我们出来住的第2个无人村呐、第一个是在江西，第一个是在江西呀、那个村比这个大，这个好像是个临时村，但在江西的时候那个村很大。对，这个也他们都是很好的房子，没人住了。这个有10几户了吧？这个村，这个房子应该有将近20个房子吧。我们也不敢离村太近，要不然又害怕被安排，所以说尽量离人远一点，没有人的地方。我们明天拿到快递，然后就要走国道了，就不走这个乡村小道了。螺蛳粉不是特别臭啊，螺蛳粉不好，不好吃，味道不是很浓，也不知道是我弟水放多了还是怎么搞的。今天晚上呢就要在这好好休息一个晚上了，明天呢还是盘山。不敢相信吧？我们现在是在山上的山上，山上的山上还有山，就是这么一个状况。山中山。我们到那个大山镇之后，再往前走，可能就有下山了。